俄乌冲突即将结束，莫斯科传出重要风声，或与美国进行沟通。自今年年初以来，俄乌冲突态势不断升级。在年初，美国、德国以及英国等多个北约国家宣布为乌克兰提供 M1、豹2以及挑战者等北约主战坦克，此举导致俄乌关系进一步紧张。而随着俄乌冲突局势不断升级，这场冲突距离结束也变得愈发遥远。但就在近期，俄罗斯方面却透露了一个重要信息。俄方释放有关俄乌冲突重要信息。据俄罗斯媒体报道称，日前俄罗斯克里姆林宫遭遇无人机袭击，此事也在近期不断发酵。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表示，此次袭击事件是敌对行为。俄罗斯外交部长谢尔盖·拉夫罗夫表示，俄罗斯将对无人机袭击事件作出回应，而非去争辩它是否是战争的理由。拉夫罗夫在回答无人机对克宫的袭击是否可以被视为正当理由的问题时说，这显然是一种敌对行为，基辅的恐怖分子不可能未经主人许可就擅自行事，这很清楚。我们不会以谈论是否是宣战理由来回应，而是报之以具体行动。我们有很大的耐心，有句谚语说俄罗斯人驾远很慢，但驾好后跑起来很快。俄方释放重要信号，所有人都清楚一点，这次袭击不论跟美乌有没有关系，美国基本上都逃脱不了被怀疑的可能。美国方面在事发后态度则相当奇怪，美国务卿布林肯称缺少跟这次袭击事件有关的足够信息，不过其所又说尊重乌克兰决定怎样自卫又或者是收复领土。在布林肯表态第二天，白宫方面倒是很直接的表示，美国并没有参与到这次袭击事件当中，还说美国目前也还不了解到底发生了什么，所以不进行任何评价。同时强调美国不支持也不鼓励。克里姆林宫方面表示，俄罗斯总统普京在袭击中没有受伤，工作安排照常进行。俄方将此行为视为在胜利日前夕对俄罗斯总统有计划的恐怖袭击和暗杀，俄方保留在其认为合适的地点和时间进行报复的权利。莫斯科市长索比亚宁当天表示，没有当地政府特别批准，禁止在莫斯科使用无人机。索比亚宁称，这一决定是为了防止未经授权使用无人机，避免妨碍执法机构的工作。俄罗斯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表示，9日莫斯科红场胜利日阅兵照常进行，没有变化。按照惯例，9号俄罗斯还会照例在红场进行胜利日阅兵，而就在红场阅兵场边上，2架无人机对克里姆林宫先后发起了自杀袭击，把俄罗斯总统官邸的圆顶点着了。敏感时间里对如此要害的位置发起这种袭击，毫无疑问是对俄罗斯国家安全能力的最大挑衅。俄罗斯也有媒体表示，这是乌克兰企图暗杀普京。4月底的时候，乌克兰就有人宣称要用无人机袭击在鲁德涅沃工业园区进行参观访问的普京。当时俄罗斯方面就此问题回答西方记者的时候说，现在有很多这类的谣言。据报道，俄罗斯驻美国大使安东诺夫认为，美国官员对当前局势的评论令人震惊，是无耻和荒谬的。如果无人机袭击白宫、国会大厦或五角大楼，美国人会如何反应？对任何人来说，答案都是显而易见的，对袭击事件必将有严厉的回应。他说，俄罗斯将对乌克兰给俄领导人造成的威胁进行评估，并据此在必要时候对恐怖袭击做出相应回应。安东诺夫希望美国政府有足够的能力和体面谴责这一恐怖行为。他认为美国正在包庇乌克兰。近日，俄罗斯国防部发布消息称，供应给俄军的常规和高精度武器的数量将成倍增长。这说明俄军接下来将会用更凶猛的火力来结束俄乌冲突。可以说，乌克兰现在面临的局面是自己越来越弱，帮手越来越少，而俄军的攻势却越来越猛。在这种情况下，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也放出话来，如果乌军在巴赫穆特战败，就有可能被迫接受俄方提出的谈判。当然，这番话很有可能是说给美国听的，因为随后就有美方消息人士爆料，拜登政府计划向乌克兰进行新一轮的军事援助，总价值高达26亿美元。目前，只有美国才具有技术上空袭克宫的实力，但是美国不会亲自插手这个事情，而是让俄罗斯国内某些反对普京的团体去参与此事，甚至有可能组织支持俄罗斯分裂的车臣叛军参与此事。
从空袭的手法上看，车臣叛军空袭克宫的可能性是比较大的，或者其他极端仇恨俄罗斯的势力空袭克宫的可能性是比较大的。但不管是谁空袭了克宫，说明俄罗斯本土的防空导弹系统似乎已经失灵了，其防空导弹系统似乎是遭到了敌人的攻击。在克里姆林宫遭遇无人机袭击不久之后，俄罗斯副外长里亚布科夫再一次向美国发出重磅警告，指出如今美俄关系已经走向爆发公开军事冲突的边缘，这再一次对外事放出特殊信号。局势不断升级，目前克宫遭袭一事还在持续发酵，俄方接连向美方、乌方表示不满。在俄方看来，这起事件和美乌两国脱不了干系，而美方的最新表态却开始怀疑该起事件是俄方自导自演。里亚布科夫表示，该起事件发生之后，俄方的态度是比较冷静、克制的，并且在以负责任的做法应对该起事件。自去年冲突爆发之后，美俄之间的对话基本陷入中断。如今这两个大国相当于已经彻底撕破脸，这让本就紧张的美俄关系直接降至冰点。此前，俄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透露，美俄两国政府之间的对话已经彻底中断，但是过去至今俄方一直反复强调没有排斥与美国、乌克兰等相关方对话。日前，佩斯科夫再次提到对话问题，表示在符合俄方利益的前提下，美俄可以进行对话。俄方清楚，单单靠跟乌克兰谈是解决不了乌克兰问题的，但是如今问题在于美俄几乎不存在任何互信基础。克里姆林宫是俄罗斯联邦的象征，总统府所在地，位于莫斯科的心脏地带，如此戒备森严之地，竟然被无人机突入袭击。虽说爆炸的威力不大，也的确没有炸到什么人，但这事儿总归是好说不好听。事件发生后，俄官方即称袭击发生时，总统普京并未在克宫内，其工作行程不受影响。另外，此事件也不会影响即将到来的胜利日阅兵。同时，俄方将其定性为一起有计划的恐怖袭击事件，是一起企图在胜利日前夕暗杀普京的行动，并保留在合适的时间和地点针对袭击做出回应的权利。虽然本次事件还没有定性，但是对俄乌局势带来的影响却是非常恶劣的。一旦确认为乌克兰方面所为，俄罗斯的反击很可能瞄准基辅政府大楼或乌克兰高层目标，局势升温不可避免。不过通过本次事件，倒是给菲律宾提了个醒，小马克思应该引以为戒。首先，美国掌控不了乌军行动，菲律宾更加掌控不了美军。白宫宣称对此事并不知情，是有一定可信度的。实际上，泽连斯基与中方领导人通话一事，美国事先也不知情，说明美国对乌克兰的动向掌控是有欠缺的。蔡英文慌了，大陆100架歼7改无人机，速度2马赫航程覆盖台岛。连日来，解放军持续出动战舰军机在台岛周边活动。据台当局防务部门证实，除常规有人机外，解放军近2次军机巡台中分别出动了察打一体的 TB001 以及 BZK005 无人侦察机。据台军方证实，解放军2次实现无人机绕台，一次是顺时针环绕，另一次则是逆时针。无人机绕岛与常规战机巡台意义不同，除了可以进行长时有效的数据收集外，对台湾当局及台独头目的震慑效果也非常明显。就连岛内媒体也不禁发出惊呼，认为 TB001 是大陆最新展示的斩首利器。台媒还报道称，大陆除了研发各种新型军用无人机，今年也将陆续退役的旧战斗机改装为无人机。大陆军事专家、海外媒体均披露，多达200至300架退役的歼7已陆续改装为无人机。据悉，歼7航程只有1000多公里，但速度可达2马赫，载运的弹药也很可观，还可以直接改装成自杀式无人机，这个航程正好可以覆盖到台海，将在台海行动中使用。据了解，台媒所说的歼7改成无人机的情况，其实过去一直有相关报道，但是明确说几百架歼7已经完成改造，变成了可以远程操控的无人机，这还是第一次。歼7是上个世纪60年代沈飞打造的单发单座超音速战机，仿的是前苏联的米格21。后来程飞和贵飞都参与到了后续研发、改进和生产当中。
歼七改为无人机的突出特点是速度快，载弹量大，速度可以达到2马赫，载弹量也能轻松达到数吨。至于航程方面，1000多公里的航程，在充分考虑载弹量与续航不可兼得的情况下，也能实现对台岛的全覆盖。新加坡南洋理工大学军事专家何本就认为，数量庞大的歼七是中国空军的一个极大优势，特别是应用到处理中国周边的小规模冲突中。就比如台海局势升级，美国想要插手台湾问题，中国大陆只需要将这些经过简单改造的歼七无人机派出，就可以在付出极小伤亡的条件下对敌军造成重创。如果再升级一下，将这些歼七改造成自毁无人机，就算美军派出航母来到台海，也不能讨到什么好处。解放军2型主力无人机入场台海，标志着打击台独的军事准备工作在持续完善。对台海周边的制信息权工作及应对最坏情况发生的军事部署日益立体。解放军无人机引发岛内媒体密集关注，多家岛媒开始对相关信息进行深挖。台媒引用美国地理空间情报局密件称，解放军新型无侦8无人机已在东部战区某基地实现部署。无人机技术的发展在军事领域的重要性不言而喻，它可以充当侦察、监视、攻击和运输等多种角色。其最大的优势在于能够取代人类飞行员进行飞行任务，从而减少人员伤亡和避免飞行员面临的高风险环境。此外，无人机可以执行长时间和高度危险的任务，从而使军队能够在更安全和更高效的环境下工作。无人机技术的发展也在不断推动着现代军事的改革，它可以为现代化军队提供更高效的作战方式和更好的战场支援，使作战能力大大提高。不过，专家认为，大陆这次只派一架 TB001 无人机，是在测试它的航程以及遥控的稳定程度，看能够拍到什么。如果可以发挥一定的作用，我们以后可能就会常看到，大陆以后会大量使用无人机。对于解放军军机在台海周边的行动，大陆此前多次作出回应。国台办发言人朱凤莲近日表示，中国人民解放军近期在台海及附近海空域组织实施一系列反制行动，是对台独分裂势力与外部反华势力勾连挑衅的严重警告，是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必要行动。自蔡英文上台后，民进党当局一直在向美国采购大量武器弹药，同时在外交上加强与美国的关系。这些行为使得两岸关系持续恶化，同时也引起了大陆的警惕和反应。近日，有25家美国军工企业派遣代表一同前往台湾地区，目的是为了向民进党当局兜售更多武器，谋取暴利。这一举动再次引起了大陆的注意，解放军战机迅速出动，扑向台海，其中一架更是绕台一圈。民进党当局除了害怕，别无他法。现在以蔡英文为首的，一直坚持台独分裂立场。这些人一直挑衅大陆的底线，不断进行去中国化、文化台独等分裂活动。但是在这种情况下，台湾当局并不能成功的阻止两岸统一，也不可能真正的实现台独分裂。台湾当局知道，以美拒统没有出路，以武谋独更是死路一条。在绝对的实力与大势面前，任何台独企图都是徒劳，任何台独行径都是危险。一旦战争爆发，台军的防御体系将迅速崩溃，而无人机出现则意味着两岸统一已经确定，只是解放军还未正式行动。退役将领帅化民认为，台湾的防空能力有限，即使订购的 F-16V 战机到货，也无法帮助台军获得战斗胜利，因为一旦战争爆发，台军机场将会被摧毁，给台军造成巨大的打击。所以奉劝台当局尽早看清现实，乌克兰一个主权国家尚且得不到美国兵力支持，更何况台湾只是大陆的一个省。若其继续执迷不悟与大陆为敌，解放军只能对其下狠手，并对蔡英文等人进行审判。因此，蔡英文越是嚣张越会害了自己。如果他还有基本的良心，就不该以武拒统，而是该听听岛上民众的心声。2300万台湾人根本不想被拖入战争，但蔡英文却拿他们要挟大陆，如此冥顽不灵必将受到惩罚。印度彻底没戏了，印俄本币结算谈崩，俄方持有大量卢比却花不出去。这下印度是彻底没戏了，
本以为印度与俄罗斯之间达成了本币互换协议，可以让印度的卢比更多的走向世界，然而最新的消息却显示俄印双方关于本币结算的通道已经关闭。显然印度想要推行卢比国际化已经遭遇挫折，反而俄罗斯的要求却让印度不想低头。这是路透社4日援引多名印度官员和知情人士的报道，俄罗斯和印度已暂停有关用卢比结算双边贸易的谈判，俄方认为持有卢比不划算，希望用人民币等货币进行支付。对于俄方来说，俄印之间的贸易若是用本币结算，因为卢比除了能在印度买东西，全球没有多少国家承认，而且印度市场对外国公司的不友好，持有卢比就是亏钱。不过俄方已经认识到，与印度进行贸易往来却让印度占了大便宜。现在印度从俄方低价进口了大量石油等能源，但是由于美西方制裁力度加大，进入5月后，印方越来越难以用美元购买俄石油，所以他们希望用卢比直接购买，但是俄方并不同意。印度主动提出了所谓的卢比结算机制，希望能够通过卢比从俄罗斯进口相应的产品，但在这项问题上，俄罗斯并未对其表示认可。印度官员表示，在俄罗斯看来，持有大量的卢比是相当不划算的情况，倘若这项机制得到实施，那么每年俄罗斯盈余的卢比会达到400亿美元以上，每年甚至会达到3万亿以上。面对这样的情况，印度方面也表示很难将这项计划得到落实。相关人士强调，俄罗斯之所以会否定以印度卢比作为贸易结算手段，很大程度上是因为两国之间的贸易是十分不均衡的。虽然印度一直希望与俄罗斯建立永久性的卢比支付机制，以帮助降低货币兑换成本，但印度在全球商品出口中的份额也仅为 2% 左右，卢比也不是国际自由交换货币，这些因素都降低了其他国家持有卢比的必要性。同时莫斯科也认为，如果建立卢比结算机制，俄方虽然每年有价值400亿美元的卢比盈余，但并不能将卢比在除了印度之外的其他国家来往中花出去，这显然是笔不划算的买卖。乌克兰危机以来，印度从俄罗斯大量进口廉价石油和煤炭资源中赚嗨了，甚至成为对欧洲的主要石油出口国。在拿到俄罗斯的打折石油后，印度又想与俄罗斯建立永久性的卢比支付机制，利用乌克兰危机让莫斯科搞石油卢比。可无论印度的实力还是对俄罗斯的支持力度，都很难得到莫斯科这么大的好处吧。据印官员透露，这些贸易中大多数仍以美元结算，但也有越来越多笔以阿联酋迪拉姆等其他货币进行支付。此外，印度贸易商目前也在俄罗斯境外结算部分俄印贸易款项，第三国在接受付款后可将其用于支付与俄罗斯的交易，或将其抵消。据美国彭博社网站报道，近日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在提到不断膨胀的对印贸易顺差时说，俄罗斯已经在印度的银行里积累了数以十亿计的印度卢比，但是没法花出去。俄罗斯提出了一个方案，就是用其他国家的货币支付，只要印度愿意，那俄罗斯可以继续卖给印度廉价石油。那有哪些国家的货币？美国、欧洲、日韩全对俄罗斯制裁，这些国家的货币都不能要，拿在手里全是炸弹。美国、欧洲、日韩全对俄罗斯制裁，这些国家的货币都不能要，拿在手里全是炸弹。但印度一听就不乐意了，双方谈不拢，俄罗斯就只能暂停谈判了。这也意味着印度根本不太可能通过较低成本从俄罗斯进口石油和煤炭了，除非在贸易结算这一块有更新进展，毕竟连贸易结算都没有了，指望着双方之间能够进行贸易，简直就是天大困难。其实卢比之所以不能够在多国之间进行兑换，主要原因在于印度并不是工业大国，也不是制造业大国，在国际影响力非常的低。就比如印度在全球商品出口的份额仅仅达到了 2%， 而且这 2% 还不是高精尖的出口份额，也正常，或者那样的原因降低了世界上的主要国家对印度卢比外汇持有的必要性。目前来看，大规模的本币结算只适合同中国展开，我们对绝大部分国家是贸易顺差，别国企业拿着人民币能够随时随地从中国的企业那里买到需要的商品，所以愿意持有人民币。另外一方面，中国的外汇储备规模庞大，每个月的贸易顺差还能赚来外汇，哪怕拿着一些不值钱的货币，也不会对从西方国家进口产生太大的影响。说白了就是咱们有钱，
承担得起，这一条件是其他发展中国家甚至是发达经济体也不具备的。此外，其他国家对卢比的认可不够，意味着卢比投资几乎没有收益。对俄罗斯来说，持有的卢比越多，时间越长，产生的亏损就越大。及时处理现有的卢比，不再接收新的，是最经济的选择。反观俄罗斯选择人民币，则是稳赚不赔。首先，中俄两国贸易规模足够大，是印俄贸易的5倍之多。其次，中俄贸易结构相对合理，进出口没有明显的偏科，这就意味着在中俄贸易中，俄罗斯有足够的支付场景去使用人民币。而且，相比于印度卢比，人民币在全球化上面做得好多了，越来越多的国家都接受人民币交易，并且在海外还有人民币离岸交易中心。再加上，作为世界工厂，中国的商品种类和质量比印度的好多了。俄罗斯只要拿到人民币，可以买到大部分所需的商品。从这个意义上，大家也能看明白，一国的货币地位也是一国实力的象征。100多年之前，英国称霸世界的时候，英镑就是世界的硬通货。二战结束以来，美元就是世界的硬通货。其实要解决当下俄印两国之间存在的结算矛盾也非常简单，那就是印度放下架子，放下他那颗玻璃心，接受人民币的贸易结算，他们之间的矛盾自然是迎刃而解。毕竟当下俄罗斯已经将人民币作为贸易结算货币，同时也作为俄罗斯的储备货币，而且人民币在中东地区已经被广泛应用于贸易结算，并且中国还拥有相对稳定的结算体系。可以说这些都是人民币所拥有的结算条件，而印度的卢比根本就不存在这样的条件，印度也没有必要过分的推销自己卢比的意图了。